继续来关心国内消息。登加楼瓜拉尼鲁斯一个垃圾场附近的村庄，今天早上9:30发生了致命车祸，一辆标致房车和一辆宝腾花蝴蝶相撞，造成四个人惨死现场，另一人受伤，其中一名死者是孕妇。由于肇事的两辆车的前方相撞的冲力非常的大，在场执行任务的11名消防员必须把死者从溃不成形的两辆车里给拖出来，交给警方处置，而伤者则送去医院就医。有关当局在鉴定4名死者的身份。